吃早餐，吃早餐。没事，我摸个这个福气一下。来这边哦，放中间哈，好，一人拿一张。等一下，我先讲还没。手先伸回去，伸出来了就没了。拿这样。站位站枪。这里先你站，好，我说1、2、3才能摸。抽一张，小强是2张。他们手换掉。我要把位置给他的。1、2、3。好，开始光。你指你拿钱。3个元宝在反的边，这个是。放前面。妈，我有3个元宝。3个人，这是200块的，有4张。没。找阿敏拿钱。那中奖就你3个元。中奖任务。哎，那中奖最早。要领奖的找漂亮阿姨。哎，中奖哎。又神中奖了。中奖了。好，没有中的给卢波子阿姨。中的中奖。 500块的有2张，一样是3个元宝，3个元宝500块的有2张，准备要1、2、3，我等下会中就会中，越忙。我跟你讲，我们家抽奖，第一个抽的不一定会中到500，最后没有，没有，领奖的找这边，没中的给这边，这个是1000的，只有1张，哦，那代表没有啊。等一下哦，来准备哦，做了1、2、3，哎，拿了1张了。右手左边右边。1000是谁？姐，来第一个是这边，没中的，没中的这边，谁没中？没有，我和姐姐目前都中了。来，谢谢你。现在是200的有5张，来1、2、3，右手左边右边。加油！这边领奖，等最后一包大的，前面都让他们，好不好？200，都来中小的，大的让这个是很残酷的事实。这一张都没有，这边有9张，其他都中100，只有1个人不会中奖。一定中100，低消都有100，但是只有1个人，对，只有1个人没有。小强一定会中啊！来，1、2、3，来，只有1个人没中奖哦。我没中奖，你没中奖。有点快哭了，没有，会有，等一下会有，不要哭，没关系，会有。快来看我的心啊！不要哭，不要哭！一张给你了，一张给你了。好，不行，哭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1000了，快点，200，给你100了，快点，快点，拿来了，200，不可以哭，来，300，没有啊。好，最后一张。中的要留着。没有中，我那么好。100块的有8张，有2个人没有中奖，没有中奖的。妈妈不要再强调了，你先发，你先发。1、2、3，来，好，最后一张。哎，你们家回本。这是怎样？你中了，这是怎样？有中吗？去领钱。我都没中，晨没中。我中我们2个。车2张来。我要哭吗？你没中，我也没中。来，就你有9个3台啊？你有9个3台？300的有3个。等一下1、2、3，先生的。哎，妈妈，我今天拿到这个是怎样？谁啊？所以我有中吗？为什么？我昨天拿到这个哎。苹果是没中的。中的。没中到来吗？我是2个。直接拿到就好了。 500的有2张。等一下，多了，真的。君你哭了，我加码。回避一下，回避一下。看一下，500，1、2、3，500的2张。
其他的控菇就对了。哎，这个我是苹果，娟娟苹果没有，没有，又是苹果。娟娟要不？娟娟不好玩，不好玩，有点珍珠，压轴来了，这是圈的，我压轴来了，哎，有娟妹妹图的圈的，大一个人中。你刚刚有在哭，哇，这个中，那你就那个50块拿来。真的蛮有50块啊！不要再抢一人独得，其他全部都要哭， 1、2、3。要不要同时刮啊？这不用，只有一个人哦。没有。苹果，真的，你要抓住这一把，你们家就回本啦。快，好，吃饭，谁的钱？剩700。哦，上个厕所。我好了，对了吗？你多少？1500，2个700都你的。没有，你要拿回本。我回本了。我都很要还给我。来，穿衣服。我看到1米，没有，你没看我那么累。谢谢志祥。那么好的都不用，这边有这个。只要你不放累啊，早上我开我所有会有啊谁啊门关，一心只是哦更多。美美，好了，不是很挤，等一下。拍照两者，耶！那个1、2、3，我复活了。有。你看一下谁？啊，是你啊，是你的，没拿错哈。是你的。好，谢谢你。bingo。我怎么拍照片这么好看啊？是不是跟小姐姐很像？对啊，为什么？谢谢大家。就想跪在那边。娟娟，哎，徐志祥，你额这么高，徐志祥呢？磕头。时间来了。来，继续来。干嘛了？不要跪下。磕头，比阿姨还高了，是不是？啊，我要敬酒吗？他走过来就跪下。那讲一些其他话。看，是我，知道吗？不知道。九的。
等一下，我也要跪了，我大吉大利，大吉大利，我金孙呢？1、2、3。我麻将，哎，对，我麻将，要不要拍小？麻将，放下。要不要拍动动？没有在动。没有在动。那我要拍一张，我要拍一张。来1、2、3、4，动吗？你们把小爱2来。好，不动我一张。你打我，给我拿一张1、2、3。等一下，跌上来就1。分开。糟糕哎！分开。 3、2、1、2、3。好。新年快乐！那个身体健康万事如意。他们先。比较长的对不对？要不要？他想的是松本啊，所以要那个照顺序。快乐。要蹲下来，要跪着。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。然后继续排队，小小排队。谢谢。新年快乐。哇，年年有余。好，继续再次中选手。好，两年低一点啊。来看前面，看小阿姨没声音，看这边。1、2、3。要怎样？听一下，比他低一点。对 ，OK， 好。好，那个蛇来运。哎呀，哇！变瘦，他要变瘦。好。祝你发财。谢谢。他最喜欢的。还有现在大红包也谢谢你。然后先包了8888给晨晨的，我提早包给他的。OK， 好。新年快乐，谢谢，新年快乐。OK，好。哎，下一包是谁 ？iPad 的那一个。要说什么？你说掀开就会有。窗帘打开啊，先打开吧。君君还没拿，对不对？聪明。聪明要有。不要跪，背背，他没有不用跪，我没有背不坏。你才是每年都有吧？背没有什么。还有天鹅湖过去了。天鹅湖。那九九嘞？金孙来了。他们越来越浮夸了，大家越浮夸了，有够夸张。好，那我们来看我，小小准备好，看我来，1、2、3，好，想麻将赢钱，这样最好。 OK。祝阿姨心想摸，好。啊，祝阿姨9点啊。9点啊。9点。好。祝阿姨打麻将自摸加赢的时候，顾客都不是你讲过了，他们讲什么？心想事成，然后都赢钱。新的一年不会放下。这个也好。不要脸给我。不要给我。你要送我金银财宝，那也是红包给我。要不然应该不会加进去。拿手机，有了，他在后面。可以 Q 了，赶快！来喽！集合，快点！假装有红包，好卑微哦！有没有红包？万路，来看前面，1、2、3，小许好，放烟火，再给你们多了一张。等一下，我抓一下烟火，等一下。没了。有，都看前面，一直看前面。小许说要放多久，我们就要照多久。小许还要吃东那个。大姐，好好奇，后面到底烟火有多精彩啊？对啊，我还没照。还有。来，看这边，小许开放！来，1、2、3。OK。
靠近。大吉大利。那伟成刚刚那个兔兔啦，我给的啦，谢谢你。好。你妹妹红包。我还没领哦。哦，那我每天哦，谢谢。每天都9点。超我的。身体健康。每天都9点上好，现在赶快好。哥哥啊。祝下来你事事如意，永远青春美丽。耶。不专心。他雌雄的。金丝奶呀，都来了，金丝奶了，金丝，来，大合照，快点大家来。林佑成，你刚刚给我睡外面。来看我。1、2、3，好。来看我这边，来准备1、2、3 ，OK。金孙来了。他转个弯。来了。祝角角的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我也祝你瘦身有成。好。祝九九秘籍杠上海底自摸。耶！我也祝你拿把自摸。对。祝九九心想事成。我也祝你把自摸。祝九九身体健康，新年快乐。有2腿力量。一年比一年漂亮，是交到男朋友。祝九九每一局都胡大牌。我也祝你找到交到女朋友。等一下，这个顺序不对，顺序不对。啊，没事。看一下你是多少。大吉大利，着力是力量的力。那我也祝你早日瘦身有成。谢谢，来，可以了，2层可以去了。祝你好彩头，来再来一个。我祝你蛇年行大运。好的。蛇来蛇去的。祝你我在哪里？都可以坐我腿上。好，说。我又在上面。我知道九九在抖哦。九九在健身可以站久一点。好，来，好，谢谢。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打脸了吗？要打脸了吗？要打脸了。有点长。加码。没有到啊。谁最大？PK 哦。看谁最大。好，我。好，刀子。5点。12最大。没有啊，告诉最大。5点。报纸最大。平顺，你压轴。我压轴。8点，然后谁大？8点目前最大。6点。没有，没有，差一点。8点。压力好大哦。 7点。哎呦8点。50。我有了。有了，8点。我投包包了。对啊。一直刺激他。一个拖着。大奖。哎，很适合在第3开蛋吗？牺牲好大，为了这包还没努力。这边吧，他们如果站这边会比较好吗？没有，就是把这个桌子移走。耶。小香。好。啊，就你妹嘞？他在里面。叫他。我们借一张。那我。哦，在那个方向是不是这样？剪头完嘞？你要过来吗？
啊，金孙你要来吗？要啊，我喝完酒啊。我要画什么？有几个人呐30秒。哦呦！阿杰，快点开啊！接哪个接？我可能是要对中间，我是凹槽。我是2号，2号是几啊？哎，我是几呀？2啦。开始哈。哎，你写到3了啦。来，1、2、3，开始。1、2、3，阿牛，快点！他会顶席吗？哎呀。这张比较下学长要不要？不要等我们，不行啊！学长等着一起，不会唱，不会。等着一起。这你帮我说。所以这边是0，对不对？好了，开始。2、3。有啊。有啦。烟火。坐到那边看不到。啊，起来16吨。你这个阿嬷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，希望你开开心心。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。哎，你要坐下来，你先看阿姨。来，看我这边，看我这边。来，看这边，1、2、3，开始喽。全部一起。